进一步带大家来看保平星号为什么现在变成这么棘手的问题呢？事实上呢，它在2月4号是从基隆港出发，那么一路呢它就到那霸来，但是呢遇到了整个疫情的大蔓延，所以中国这里还有在日本呢都已经宣布了船只不得靠岸了。那么这时候呢，他要回到台湾来，台湾同样也受到了这个相关法律。我们其实即日开始也已经不让这些船舶来靠到岸边。那么该怎么办？它就已经是在公海这附近就这样盘旋来来回回，已经是16个小时。那么现在呢，台湾政府最新的说法，我们带大家来看哦。今天大家特别就问到了防御的指挥官部长的最新说法是，还是让他回来吧。上头可是有1700多位是台湾的同胞，但是回来之后呢，并不会让他们全部都第一时间立刻下到岸来，第一时间呢，通通不得下船。要由台湾的医生先上船来检疫，那么确定所有的人没有任何一个人是确诊的阳性反应的话，接下来会让他们下船，然后自主隔离14天。但是有个但书，只要船上任何一个人是确诊的话，那么所有人会在船上待满14天，大家先自行隔离再说的。这是我们看到保平星号间最新的发展。那么另外一个也让大家很震撼的是什么？还有另外一艘钻石公主号已经确诊了，第一时间说有20个人染病，你知道吗？一夕之间醒来，今天又多了41个人确诊。所以呢，另外这一艘钻石公主号目前是有61个人确诊的。那么大家现在关在船上最大的问题就是，虽然它分内舱跟外舱，但问题在于靠的通通都是中央空调，所以这么高密集的地方，大家通通聚在一起要自主隔离14天，难免让大家更大的担心。这里头有一位是台湾人，台湾的魔术师，从政大毕业之后，他就在船舱上面做这样的表演。这位陈日升，他也透过了画面要告诉大家，船上目前医疗人员不足。那么这艘船是有3700多人，但是只有300人受过了检疫，他自己就出现轻微咳嗽了。整艘船加员工3700人，目前尚未全部检查，因为这个医疗人员有限，只能先检查一些高危险群的人，发烧咳嗽的要先检查，好像只检查了不到300位吧，所以其他人，我认为应该要再陆陆续续接受检查，会比较安全一点。就连我也想要接受这个筛检。因为我目前个人的身体状况是没有发烧，还是前几天有一些轻微的上呼吸道的发炎。我在上船之前有带一些维他命、发泡锭健康食品，但是因为已经过一段时间了，现在保健品该吃完的都也差不多。那就要靠自己的抵抗力了，也要靠自己的免疫力。不好意思苦中作乐一下。哎呦，这一咳真的吓大家好大一跳，原来他是在苦中作乐。不过呢，这可开不得玩笑的。防疫第一线，钻石公主邮轮之所以让大家觉得那么紧张，因为它也停靠过基隆港。那么现在呢，明明知道说一夜之间又多41起确诊个例，这一艘船上面有61个人确诊。当然，基隆市政府也挺紧张的。大家看到这最新画面是什么呢？其实他31号到基隆的时候搭乘这车子有50个司机其实是接触过船上的旅客的。那么现在呢，就要求这些司机赶快，大家回来都来报到吧，先回报一下健康状态。那么基隆市长林右昌被问到了有关公主邮轮号的情况他就说，接下来这5天将会是观察的关键期。消毒人员凌晨2点戴着面罩全副武装，从庙口夜市入口开始，地板摊位加强消毒。因为上个月31号钻石公主号船上2000多名旅客下船后在北台湾旅游，但陆续传出邮轮上有武汉病毒确诊，相关单位不敢大意。你好，这边麻烦帮我填一下你的资料。这边，他现在身体状况 OK 吗？基隆交通处联络上31号当天曾经载客的52位司机们，要求他们回报健康状况。在去咧南寮奇岩、黄金瀑布，个高温回来复兴出国行，上船再4个。
香港人还是国外人？日本人啊。日本客。有到吹啊无？有。OK人后台北，敢会惊到？这个会担心。这个。载过钻石公主号旅客的司机都没有发烧、咳嗽等症状，但因为病毒潜伏期长达14天，还需要持续追踪。我们基隆市的疫情到目前为止都是非常稳定，就是没有增加这种疑似的一个病例。接下来的5天左右，5、6天左右，如果没有增加疑似的一个病例，那可能这个公主邮轮的这个事情就可以过去，危机就比较解除了，危机会比较解除。林佑常说会持续追查旅客当天行踪，也针对各个景点进行消毒，接触者也都要全面追查。3新闻林俊华、徐诗涵基隆报道。好，但是就怕这个武汉肺炎蔓延到全球，所以 WHO 已经开过好几次的紧急会议，偏偏一直都把台湾排拒在外。我们带大家来看这议题在今天有最新发展了，就是这一位他在发言的时候频频护航中国啊，后来被这全球网友给呛爆。这一位谭德赛他也被起底了，担任总干事。但是过去呢，他其实在自己伊索比亚国家里面担任卫生部长的时候，实在是有很多黑事情。这内幕在今天曝光。过去呢，伊索比亚发生过3次都是霍乱，没有想到都是在他在任的时候掩盖了真相。2006年、2009年、2011年连续3次，只要他担任部长，他就把事情说成是别的，导致于这霍乱才会一发不可收拾。事实上，这次的事件有好多的友邦，国际上好多人站出来为台湾发声。比方说呢，最新的就是这一回站出来的是美国驻日内瓦的大使，亲自呼吁了，希望世卫要清楚透明，然后公布台湾的防疫数据，让台湾也加进来。过去还包括史瓦蒂尼跟瓜地马拉都站出来为台湾发言，不过当场被中国代表阻断。It is a technical imperative that WHO present visible public health data on Taiwan as an affected area. 美国驻日内瓦大使公开呼吁，台湾的防疫成效不该在世卫缺席。And engage directly with Taiwan public health authorities on actions. 包括日前日本首相安倍晋三也强调，台湾有必要加入 WHO， 美日等国际友人陆续公开帮台湾发声。本该秉持着全人类健康为宗旨的世界卫生组织，却让台湾连坐着听证的机会都没有。中国更借机打压台湾。台湾民进党当局和台独分裂势力伺机鼓噪所谓台湾参与世界卫生组织议题，企图利用疫情趁火打劫。拓展所谓台湾的国际空间，卑劣的炒作所谓国际防疫缺口等言论，谎言不攻自破。国台办发布新闻稿，用以疫谋独，完全把防疫工作政治化，无视世界各国力挺台湾加入 WHO 的声音。人命关天，还在给我搞政权至上。人命关天，还在给我搞政治至上。看到中国大陆不断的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打压台湾的专业以及防疫的决心，以及为医疗、为人类来贡献的这个决心，我觉得这是会变成一个大笑话。外交部长吴钊燮更发推特重炮抨击。对 WHO 屡次用中国台湾、台北直辖市矮化台湾，最夸张的是改为台北及周围地区，逼得吴钊燮怒呛：到底有什么毛病？全球防疫世卫严重轻中，忽视台湾的做法，让世界各国都看不下去。3立新闻刘家伟、陈豪台北报道。